用闻的有时候也有效。其实用闻的效果会不会递减？因为没有真的吃下去，好像没有入到体内的感觉。应该是说它的作用机转就不一样。哎，对你吃进去，其实全身的这个是调什么？调你的血热。那如果你嗅闻的话，它可以缓解，譬如一些感冒的症状，譬如咳嗽、流鼻水、打喷嚏，然后还有头痛和肌肉酸痛。那它可以从神经系统下去。对，管道是不一样啊，像薄荷这是芳疗也有，然后一般薄荷叶也有的。那这个薄荷可以给大家闻闻看。那还有一个呢是退火的，就是退火。那另外还有一个呢叫洋甘菊，它呢比较作用在应激反应。譬如说我们说有些过敏的人，过敏的人其实他只要一急起来，他其实会痒的。对啊，他全身会发痒，对，他不只是流鼻水、打喷嚏哦，他全身也会发痒。那这个洋甘菊就是作用在说的神经系统。之外，它可以直接涂在患部吗？可以的。如果说精油是不是都要兑一些基底油才能抹在身上？是的，一定要哈，一定要。因为如果你不对的话，纯的精油呢，其实会刺激皮肤，而且反而会造成过敏。那我们通常呢都会用一些基底油。那这个基底油的部分如果说你有平常有在使用那种精油的话，你对基底油不陌生。那如果你没有的话，好，那你可以用家里厨房的油也是可以的，就是纯油。哎，对，可以的，就是纯油就好了。那我们一般呢在兑这个油的时候其实我们就是多少 CC 就是多少滴的精油。那如果说你家里是小朋友在使用的话，可以再低一点，譬如说1cc 你0.5滴，但不好调嘛，对不对？你就2cc 1滴。对，如果小朋友的话就可以用这种方式。那今天呢，我给大家介绍一个，就是专门用在呼吸道感染的薄荷啦、洋甘菊啦，对，还有像什么荆芥啦、防风啊，这个就跟中药材一样了。那我们这样子吧，调好了以后，稍微摇晃就好。每一个人呢，待会就是滴在自己的掌心，我们来教大家简单的一个按摩。2只手搓揉一下呢，然后按摩在哪里？按摩在我们这个咽喉的部位，记得是从下颌骨，就是从耳朵后面这个下颌骨一直到下面，一个 V 字形。那如果说你的手比较小这个比较瘦的人，其实可以用自己的虎口的部位这样上下就从上往下这样去揉这样去揉，这是一个很舒服而且它会整个穿透到你的鼻咽部到这个额头，对不对？前额叶对会通。然后再来呢，就是我们要守住我们的耳后这个地方，就是我们的耳垂后面有一个凹窝，这个地方叫翳风穴。好，然后呢，我们沿着这个翳风穴，刚刚手上还有油，对不对？我们就把我们的手顺到后面去按我们的后发际的位置，就整个后颈部，就是发际沿线这个地方。这边最紧了。对，就是要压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你要把它通了以后，你的头痛就畅通了。然后呢，这主要有3个穴，一个是翳风穴，然后呢再来在我们的这个斜方肌跟胸锁乳突肌这个地方有一个交界的凹陷的地方是风池穴，然后呢在这个正中间就是我们后脑正中间的一个发际上来1寸的位置风府穴，我们压住3个风，等于说我们就把感冒的问题感冒风热头痛咽喉肿痛这个情况就把它摒除掉了。就等于我们用体外的方式来缓解，避免这个风寒感冒跟风热感冒造成的头痛咽喉的紧。很酷李博士好像有一个很赞的颜色很漂亮呢。这个而且有一个乌梅汁的味道，没错。这个是可以缓解上呼吸道的茶饮对，基本上是可以治疗感冒的。刚刚楚医师说的那个，就是说有时候分寒性感冒跟热性感冒。那我这样一瓶呢，其实基本上把它问题解决了。如果说你是属于寒性感冒的话，因为里面有紫苏，紫苏本身是热性的，而且紫苏呢是降气平喘。消痰的，而且就是说，如果说你是寒咳，就是说像老年人的那种寒痰、寒咳的话，紫苏我这里面紫苏是加了3片，那你紫苏就可以稍微再加多一点。但如果说你是属于热咳，比较热性的咳嗽，譬如有咽喉的肿痛这种情况呢，你就紫苏少一点，然后菊花多一点，因为菊花呢是疏风散热的它本身呢就是对于比较退火、比较寒凉的，所以这2个呢，其实在这个茶里面呢，其实做一个综合。那里面呢还加了酸梅，酸梅跟乌梅是一样的还是不一样的？其实基本上是差不多的。那酸梅的好处是因为酸梅它们上面都会有一些腌制的那个鲜渣粉，
那会比较有甜度，只是增加甜度而已。那其实这个乌梅在这个里面啊，其实一样，它是属于一个我们说它是一个降气平喘，然后呢，对于我们也这个咽喉这个地方啊，它有生津的作用，它有止咳生津。所以说，如果说你感冒啊，就是这个地方会烧香啊，或者是说会有感觉到这个声音沙哑啊、卡卡的啊哈，或者是说喉咙痛啊，这个时候其实这一个茶其实就基本上把这些症状综合了。对，那艾草是真的，艾草非常有效，尤其刚刚陈医师讲的这个，其实就是艾草里面的一个物质叫青蒿素。对，那个青蒿素已经被认定它可以治疗疟疾。对，就很多人以为是它从青蒿里面来的，不是，而是蒿科植物，就是我们说的菊科植物。那像艾草也有，青蒿里面也有，就是青蒿素。对，还可以治疗很多的风寒感冒之外，还有一些病毒性的一些细菌性或病毒性的一些传染病。